3种高端木材给它弄一块儿是一种什么感觉？中间这块就是咱们说的帝王木、柘木，边上黑的就是紫光檀，看这花纹多漂亮。这2块是酸枣木。粘合之前，先得找平合缝，让它们之间亲密无间。这次不用传统胶了，干得太慢了，用树脂胶。看一下什么叫潜水艇，这是普通的木头。现在来看一下潜水艇，没了，去哪儿了？在这儿。现在开始来画画，以前的视频画过好多次了，这次不做详细解释。这么好的料必须做大熊猫眼撑头，手搓有点费劲，举不动，上设备。有了撑头就有了尺寸，就可以依据撑头来切它的背部和腹部了。这点小地方也得做上弧度，有弧度才漂亮。对比一下，这里就有一个小弧度了。哎，这边就没弧度，直不楞登，它就不好看。这里的弧度就更重要了，不仅得握着舒服，还得好看。这个老铁尽量不要模仿，非专业选手很难玩好这些花花绕绕的。别看它现在毛毛愣愣，待我刮一刮磨一磨，又一支绝世美工横空出世。看看紫光檀的花纹，上脸油，萌萌的一对熊猫眼。真是不小心呐，精品年年有，今年特别多。